右左右走走走，脚步轻快去走走，左右左右走走走，摇着尾巴摇着手，穿过森林穿过山，穿过洞穴穿过河，看见动物看见花，看见朋友挥挥手。雪儿，你在干嘛？雪儿，雪儿！怪物，别过来，我会功夫。雪儿，是我啦！嘘，姐姐，小点声，有怪物。怪物！是我从绿宝森林听到吱吱的笑声，好可怕！那我们一起去看一看，到底这个叫声是什么？这个我知道，是猫咪。不是这个声音，那我们听听别的。这个我也知道，是公鸡在打鸣。也不是这个声音，我们再听听别的。姐姐，这些都不是我听到的声音，是吱吱的声音。既然如此，我们一起去绿宝森林找一找。我不敢去。雪儿，你可以的。今天的问题今天解决，我们走。我不要。走啦！姐姐，你慢点。放心，绿宝森林不可能有怪物的。怪物来了！小朋友们，你们听到了吗？猜猜这是什么声音？没错，是乌鸦，它在跟我们打招呼。雪儿，你别怕，乌鸦在跟我们打招呼呢。这个我才不怕呢！这才是怪物的声音。声音好像很近哦。小朋友们，快帮我们听一听，声音从哪边传来？难道怪物在跟我们玩捉迷藏？在那边。声音到底从哪儿传来的呀？那里。壁虎的叫声竟然是这样的呀！嗨，原来你害怕的怪物是一只小壁虎啊！又是什么怪物？是我肚子的叫声啦。原来怪物在说姐姐好饿。你才饿啊！我就说啦，绿宝森林没有怪物吧？姐姐，我们来玩个游戏吧，考考你。来吧，小朋友们，也跟我一起来吧。什么动物叫呱呱？小青蛙，什么动物叫嘎嘎？小黄鸭，妹妹叫的又是谁？小绵羊，谁的哦呜大声叫？大灰狼。姐姐，你真厉害！当然，小朋友们，你们也记住喽，
每个人都有自己的声音。姐姐，我知道我的声音是什么了。什么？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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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姐姐，我的声音是不是很特别？姐姐，姐姐，你在哪？姐姐。